70万给你，那我女儿，你会给我女儿出来吗？夫人接到诈骗电话，吓爆了，还在通话中，大批员警冲到她家要了解状况，但夫人很紧张，居然是比出虚的手势，示意这四五名员警先不要说话。夫人吓到魂都快飞了，因为电话那头有女生的哭声，听起来就像是她大女儿的声音。对方一开口就要70万元，她一方面怕孩子被伤害不敢挂电话，另一方面赶快偷偷暗示小女儿。只不过小女儿误以为是有歹徒闯进家中，因此报警。警方大动员跑过来，后来才发现原来夫人是接到诈骗电话。电话是伊黑白死，啊，拄仔饲着恁兜，你拄仔食去啦。为了让夫人相信，远景帮忙打了一通视讯电话给夫人大女儿。没事就好了。夫人信以为真，要到银行解除定期存款。大女儿得知自己成了诈骗筹码，也傻眼，还想说妈妈怎么会被骗？幸好70万没汇出。天下父母心，遇到这种事，心里慌了，脚步乱了，先求证才是比较好的做法。记者陈国仁、王世涵台中采访报道。我们来帮大家来科普一下下喽。好，水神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会还原变成了水哦。这个换句话说是完全不残留，也没有任何的污染。一天你就算使用上千次，也完全都不会刺激皮肤。小朋友、baby、儿童、孕妇完全都可以用。欢迎大家上快点购。